瑞31号晚间出海，但外围环流到隔天凌晨还是持续为中部带来强风豪雨。台中市区有路树倒塌，直击就砸中停放路边的货车，幸好无人受到波及。而在台七4线上就出现了2台车的驾驶，疑似因为雨势太大，视线差，自撞受困，所幸送医治疗后都没有生命危险。好大雨也为台中山区带来灾情，中横便道12K 处被大雨冲毁，路基路面毁损，无法通行。另外，在台8线上则是出现土石流，电线杆当场断裂，台电人员目前都还在冒雨抢修中。而受困在梨山宾馆来自彰化鹿港的25人旅行团，也因为路不通，可能要到下午才能够顺利下山。和平区因为还有土石流警戒的情形，我们仍然一级开设中。那所以建议市民朋友避免前往山区游憩。另外，苗栗雪见游憩区也出现了土石坍方的灾情，园方也官员避免危险发生。南投清境农场则是有民宿的大型招牌被风吹倒，第一次是遇到这样的，民宿的玻璃也被强风吹到正面破裂，碎片散落一地。再往南走，云林虎尾民主路上，则是有4层楼高的路树当场倒塌，影响交通。相关单位紧急到场处理，要恢复家园环境。TVBS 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